这是庄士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《唐诗三百首》第38首《关山月·李白注》。关山月，李白。明月出平山，春望迎海干。两行笔万里，吹到岳门关。航海别点渡，何归青海湾？由来真江的波江有灵魂，水去望便是四季都可见。古老当初呀，叹息李应行。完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，